来来来，顾总啊，咱们真是酒逢知己千杯少啊，这杯，你一定得给我面子。哪里话，来来来来，来皮的，袁阳，你醉了。哦，哎，那什么，来皮的。 这不能这么喝，你不能再喝了，给我坐回去。你行不行啊？哎，你敢说你男人不行？哼，少跟我这儿嘚瑟，把人撂倒再说吧。哼，看好吧你。水千城原著。 针锋对决，权益期同人广播剧秘密，欢迎您的收听。袁老弟，好久不见了，干了。秦培，你老婆。 媳妇儿，宝贝儿，不许胡喊，你真是。云阳啊，你别一直抱着我行吗？能放开一会儿吗？不要。 你就要抱着。顾总，要不您坐前面来。没事，就这么抱着吧，让你见笑了。袁总以前不怎么喝醉的，今天把我的那份也一起喝了，辛苦他了。 家，哦，岳阳，你是不是必须抱着点东西才行啊？不是，我必须抱着你。走吧。 袁阳，你先放开我，我开门。不要。你给我站好了，松开。哦。袁阳，你先放开，我真的腰都快被你勒断了。不要。 放不开，你是我的，我一直抱着，不然就跑了。不抱着也是你的。真的，我放开你，你不会跑？不跑不跑，我哪儿也不去，一直在你身边待着，好不好？你先放开我，我真的要喘不上气了。袁阳。 快一点啊！不要，你最会忽悠人了，我才不上当。我他妈该拿这个罪魁怎么办呢？
不过，我想喝你嘴里的，我要你喂我。喂个屁啊！你一张嘴就熏得我眼睛疼，要么自己喝，要么不喝，你自己选。小伙子脑子里一天天想的都是些什么？你嫌弃我？我媳妇儿嫌弃我，我媳妇儿嫌弃我，哎呀，我媳妇儿嫌弃我。我今天算是开源了，这流氓喝醉后简直就是无赖，一身西装皮都盖不住他的脾气。好，我会。张嘴。你自己好好清醒一下，我去洗个澡。被你熏得我都一身臭味。媳妇儿没了。摔倒了。小朋友，不能喝酒就不要硬拼。你呢，替我挡酒，我是很感动，但你喝醉后这个烂摊子不是还得我收拾吗？所以，以后你要是不行的话，我呢也不是那么娇贵，我可以帮你分担一点的。你瞧瞧你现在的样子，我要是扛得动你，我都想把你扔出去。你不能离开我，顾清北。你不能离开我。行了，这么晚了，洗洗睡吧。再折腾，明天就不用去公司了。好，一起洗。好。你站稳，别倒了。以后再也不让他帮我挡酒了。啊，这是什么？什么？你先从我身上下去。你很重，你自己知道吗？哦。刘洋。这儿怎么会有一张电话卡？这个呀，这是个秘密，我偷偷告诉你啊，你可不许告诉顾清白。成，说。手机，我手机。什么手机啊？那个抽屉里有一个手机，你拿过来，我把这个卡换上，你就知道了。